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爱德华，欢迎收看股市相对论频道。今天呢，我们开始讲股市趋势技术分析。今天讲第一个视频，股市趋势技术分析是畅销半个多世纪的交易领域的圣经，是股市图表分析的权威之作，是证券投资的最佳入门书，是经典中的经典。在该视频当中，我将给大家揭秘趋势反转，也就是主力从建仓到出货的背后逻辑是什么，同时讲两个重要的形态。一是单日反转形态，二是头肩顶形态。好，现在我们开始。股市趋势技术分析的作者呢，一个是罗伯特 D 爱德华兹，第二个是约翰麦吉，第三个是 WHC 巴塞迪。本书于1948年7月份发行了第一版，70年后到2018年7月19日发行了第11版。该书被誉为交易领域的圣经，是业界公认的投资宝典。是证券投资的最佳入门书，是股市图表分析的权威之作。虽然书名叫做《股市趋势技术分析》，但书中介绍的交易方法在期货、外汇等其他金融衍生品交易中也可以用得上。第一个叫基本面分析派，或者叫统计分析派。第二个呢，就是技术分析派。第三个呢，是近几年来发展起来的周期分析派。这三个不同的派别，他们的目的都是一样的，殊途同归，都是为了解答两个问题，一是交易什么，二是什么时候交易。我们看一下基本面分析师评估股票的基础有哪些呢？第一，公司的审计报告损益表、季度资产负债表、分红记录、公司政策。第二个呢，公司的销售数据管理能力、工厂的产能、竞争的格局。第三，银行和资产报告、生产指数、价格统计数据、收入预测。评估企业的全貌。第四，关注每日的新闻，预测未来的商业环境。如果某只股票的市场价格低于了他们的评估价格，就认为是应该买入的。这时候呢，我们想到的就是巴菲特。巴菲特确实就是这样子买家，就是所谓的价值投资者。但是对于个人投资者来说，有多少人可以像巴菲特一样全面分析一家公司呢？即使持有了一家公司的股票，又能持有多久呢？我们可以看出，股市基本面分析确实是一个选公司的好方法，但却不是选股的好方法。我们来看一个根据股市的基本面分析，分析一家公司、分析一只股票的实例。这是特斯拉，这张截图呢是2021年3月5日截图。当时的股价呢是 597.95 美元。28位华尔街分析师对该股给出了评价，其中7位是买入评级，14位是持有评级，7位是卖出评级，并且他们给出的评估值也是差异很大，最高的评估为1200美元，最低的是67美元，平均是 620.71 美元。那么如果我们自己不能做全面的分析，参考华尔街分析师给出的分析，那么差异这么大，我们该相信谁呢？这就是基本面分析存在的一个弊端。我们再看一下技术分析派是如何分析的。第一，技术分析是指对市场运行的研究，而不是对市场中交易标的的研究。第二，技术分析是一门科学，往往以图表的形式记录特定股票或者是平均指数的实际交易历史，例如价格变动、交易量等等，并在此基础上推测未来可能出现的趋势。技术分析派认为，股价始终是由供需关系决定的，市场价格不仅反映出证券分析师不同的评估预测，也反映出众多投资者理性的判断、情绪化的变化、需求以及资源等等。这些因素无章可循，难以分析，但全面体现在一个精确的成交价上。第四，技术分析派确信基本面分析所研究的大部分数据都已经过时了。第五，图上出现的各种形态、样式、点位、区域都有自己的意义，有助于预测未来的走势。我们再看一下利用技术分析对一只股票的分析的一个实例，这是对于特斯拉的一个分析。这个地方呢是一个上升三角形突破的买点，在后续的视频当中我们会讲。这地方呢是在筑顶，这地方有一个符合 2B 的一个卖点。关于 2B 的卖点呢，是在我的另外一个视频《专业投机原理》当中介绍的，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点击右上角的视频链接去观看。这里是头肩顶的卖点，现在什么情况呢？因为趋势还没有形成，我们不能盲目的进行抄底。这个截图呢是2021年3月5日截的图，上面呢就是同样对特斯拉
这只股票，从基本面分析和技术分析上对它进行了分析。不同的分析方式对股票的分析呢，有不同的优势和劣势，大家可以在真正使用当中结合着来使用。其实很少有人单纯的使用基本面分析就买入股票，或者是单纯的使用技术分析买入股票，如果相互结合的话，有可能会达到更好的效果。第三个呢，就是周期分析派。周期分析派呢，是近年来才发展起来的，这里就不再多做介绍了。讲到了技术分析、趋势分析，一定会提到道氏理论。道氏理论呢，我在这里就不再多说了。关于道氏理论，我会以后再做视频单独介绍道氏理论。在我的专业投机原理视频当中呢，也对道氏理论有了简单的介绍，这一页我就忽略过去了。那么我们就看一下运用道氏理论操作的威力。我先说一下结论啊，遵循道氏理论的投资者能够比奉行买入并持有的投资者获得更丰厚的回报。我们看一下例子，这是书中提到的一个例子，它是用事实来说话，事实来证明这一点的。如果采用买入并持有的策略，在1897年投资了100美元，假定投资者在指数为 29.64 点的时候低点买入，并且呢在2010年12月31日收盘时卖出，那么这100美元会增值为 25,952.72 美元，这113年呢翻了259倍。这么来看，13年能够翻259倍呢，收益还是很好的。但是如果一个投资者奉行的呢是道氏理论进行操作，同样是在1897年投资了100美元，那么在2010年12月31日的时候，他的资产呢就已经达到了492,597.38 美元。当然这指的是单纯做多的操作，如果多空双向操作可以达到2,696,535.01美元。由此可见，在这113年当中，如果单纯做多可以翻4,925倍，如果是多空双向操作，这113年可以翻26,965倍。这样对比的话，就看出来道氏理论投资者比买入并持有的投资者获得的回报就更大了。当然如果采用麦吉基准点法，能够获得比道氏理论更丰厚的回报。关于麦吉基准点法，我将在后边的视频当中呢给大家讲解。好了，现在我们讲一下重要的反转形态。第一个形态就是单日反转，这是一个例子。单日反转是什么样的一个特点呢？首先呢，在单日反转的这一天，它的成交量极其的高，远超过过去几个月任何一天的成交量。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成交量的一个柱状图，它的成交量这一天是相当高的。在此之前，价格呢已经经历了长时间的稳步上涨，成交量呢也是在不断的放大，刚开始成交量是比较低的，现在成交量在逐步的放大。当天开盘后，股价是立即飙升。我们看一下当日的分时图，在这开盘以后，价格立即飙升，而且这一天的开盘价往往高于前一天的收盘价，前一天的收盘价在这远远高于，并且留下了一个明显的缺口，这里留下了一个明显的缺口。在涨势停止之前，股价已经在一两个小时以内就完成了一般需要三四天才能达到的涨幅。但是这波涨势迟早会止步，可能是开盘后一两个小时，也可能是快收盘的时候就止步了。此后股价小幅波动，交投持续活跃，随后趋势突然反转，股价迅速朝反方向运动，尾盘时交投大增。我们看一下啊，再看一下这张图，在尾盘时成交量明显的放大，将股价压低到当天的开盘价附近，这就是开盘价在这个 K 线图的这个方块下边，收盘价呢是方块的上面一点点。其实价格这么一天呢又回来了。总体可见，这一天的成交量是大增的，盘中股价波动很大，但是收盘价与前天的交易日呢差异不是很大。这是关于单日反转的一些特征。由此我们还可以看出，单日反转一般出现于一个交易日以内，但是有的时候一个交易日完不成的话，它会用两个交易日来完成一个单日反转，这是一个广义的单日反转。有的时候呢，单日反转有很大的意义，意味着涨势，如果是跌势的话也是一样的，意味着涨势或者是跌势的止步，至少是暂停。但是一般来说并不意味着趋势立即会向反方向逆转，但是意味着短期上涨的动能的枯竭。可以看一下，这是去年二月下旬开始的，这地方出现了单日反转，然后下跌了，然后又继续上涨，最后到这儿呢以后就会持续的下跌，这就是单日反转的几个特点哈。
那么如果一旦出现了单日反转，操作建议是什么呢？如果是在上涨过程中出现了单日反转的形态，就要开始出场了。如果是在下跌中出现的单日反转形态，那么我们就要开始进场了。前面这张实例图当中呢，我给出的是上涨过程中出现的单日反转形态啊，下跌过程中出现的单日反转形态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理解，以后关注的股票如果出现了单日反转要注意。下面呢，我们讲重要的第二个反转形态，就是头肩顶形态。在讲头肩顶形态之前呢，我们先讲一下就是趋势反转的背后逻辑，或者叫主力建仓到出仓的背后逻辑是什么。主力建仓到出货一般要经过以下六个阶段。第一阶段呢，就是悄悄的吸筹阶段。假设主力呢认为某公司股票的当前市值很便宜，而且由于公司业绩不断的发展，很快就会受到投资者的青睐，其旺盛的需求一定会把价格推高的。于是主力开始悄悄的吸筹，悄悄的建仓，慢慢的持仓逐渐占了流通股的很大一部分比例。第二阶段就是股价上涨阶段，专业人士觉察市场上利好传言四起，精明的投资者发现该公司的前景光明，图表分析师从走势图上分析有人在吸筹，此时买家发现市场上该股供不应求，于是股价就开始上涨了。第三阶段就是靓丽的财报出现了，越来越多的投资者被吸引到该股上来，股价加速的上涨，同时靓丽的财报也推升股价，这完全符合主力的预期，最后股价升至他们要获利了结的水平。第四个阶段就是耐心出货阶段，此时出货操作相当的关键，甚至于比建仓还需要更多的耐心和技巧。假设主力把持有的股票一次性砸向市场，那么一定会损害他们自己的利益，于是呢，他就要慢慢的出货，避免引起别人的注意，并不断的调整出货量，以免供大于求。慢慢出货呢，就不会导致股价的下跌。主力时刻准备着在股价上涨的势头减弱的时候就要进行获利了结，所以呢，主力出货的时机呢是看股价看似见顶或达到预期目标时，此时离真正的见顶还是有一段距离的。一旦有买盘出现，他们就迅速的成交。第五个阶段呢，就是拉高出货阶段，不久以后通常是主力清仓以前，需求呢会逐渐的减弱，很可能呢是因为买方觉察到卖盘的增加，股价呢开始回调，主力通常会立即暂停出货。如果股价跌幅太大，主力呢通常甚至于会回购一些股票来支撑股价，随着抛盘的减轻，股价再次回升，这时他们不进行任何操作，等待股价创新高。股票的上涨会恢复其他持股人的信心，并吸引更多的买家入场，一旦交投再次活跃起来，他们就继续出货。如果一切顺利，一到三周之内就可以抢在需求再度减弱之前全部把股票卖出。第六阶段呢，就是下跌趋势的阶段，此时呢主力手里的股票呢已经全部出手并且获利丰厚，那么需求会低迷很长一段时间，股价先会降到之前的支撑位附近，然后再小幅的回升。这主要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前期成交量见顶时未获利了结的这些人急于赶快抛盘，同时呢仍然有一些看多的投资者借力来接盘，这样小幅回升以后，股价会进入一个中期的甚至于是长期的下跌趋势。这就是趋势反转的背后逻辑，或者是主力从建仓到出仓的背后逻辑。好了，我们现在看一下头肩顶形态是什么样子的。头肩顶呢，首先是一个左肩，左肩呢在股价在上涨的过程中呢，成交量也是在逐渐的放大的，然后左肩在价格在下跌的过程中，成交量也是在降低的。头部是什么样的一个形态呢？头部呢是在上涨过程中呢，成交量也是在上涨的，在下跌的时候呢，成交量也是在降低的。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出头部的高点一般来说都是高于左肩的高点的，同时这个头部下降下来的这个低点一般呢是和左肩和头部之间的低点呢基本上接近，甚至于会高一点或者是会低一点，但是一定不会比左肩的高点还要高。如果说头部下降到这，那就不是典型的头肩顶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右肩，和右肩呢大家可以看出啊，股价也是在上涨然后下跌，但是呢它的成交量是很低迷的。当然这张图呢是一个虚拟的日线图，它是一个非常理想的一个头肩顶，你看下画的也非常的对称非常漂亮，但实际上呢在真正的股票走势当中很少有走出这种形态的。那么
对于头肩顶，我们的建议呢，就是当右肩快要形成，价格在进行从高点进行回落的时候，同时伴随着成交量的萎缩，我们就一般认为呢，头肩顶就形成了 75%， 这里呢就可以提前抛售或者做空了。如果有的投资者呢是比较谨慎的投资者呢，他可以等到第四个阶段，头肩顶的第四个阶段突破阶段再进行出货也是可以的。在头肩顶的第四个形态呢，一旦突破，趋势向下的概率就极其之大了，但是也有可能会发生假突破。假突破呢，就是突破了这条颈线以外啊，这个颈线呢意思就是左肩和头部、右肩和头部之间的这条连线啊，低点的这个连线就是颈线。一旦突破了颈线呢，有的时候出现假突破呢，就是例如跌破了颈线，然后又向上反弹，发生这种假突破的概率是非常非常小的。即使它真的发生了，那仍然是意味着市场呢在延后残喘，有可能向上反弹了一定的高度以后，还是要再继续向下跌。这就是理想的头肩顶的形态是这个样子的，或者说它的特点呢就是这些。咱们再看一个实例，这是一个头肩顶，颈线也突破了，我们看一下它的成交量和头肩之间是配合是什么样子的哈。根据我们前面所说的，头肩顶的左肩上涨阶段呢，成交量是上涨的，这是对的。左肩下跌的时候呢，成交量是下降的，这是对的。头部形成的时候呢，成交量是上涨的，同时头部它的高点高于左肩的高点，头部下跌的时候呢，成交量也是下跌的，同时头部形成的时候它的成交量是低于左肩的成交量的，这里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然后再看它的右肩，它的右肩呢成交量是很微迷的，是很低的。如果一旦出现了这种典型的头肩顶将要形成的时候，我们其实是可以提前抛售或者是做空的。如果没有提前做，那么一旦到了头肩顶的第四个阶段，就是突破阶段呢，我们就要尽快的抛售或者是做空了。那么头肩顶如果被确认了以后，股价将会怎么走呢？预测公式是什么样子呢？就是从这个头肩顶的头部高点向下拉一条垂直的直线，一直拉到颈线。在这张图当中，颈线它是一个向下倾斜的。那么从突破点到下边，我们可以预测，一般来说这两个高度是一样的，就是从头部到颈线的高度和从突破点到下边的高度基本上是一样的。这就是头肩顶确认以后股价走势的测算公式。这次的视频呢就讲完了，下面我预告一下，下一个视频呢我们就是讲重要的反转形态，第三个形态是头肩底形态，和第四个形态复合头肩形态。谢谢您的点赞订阅，谢谢大家。